今天我们解读发表于2026年《自然通讯》的颠覆性成果。波尔图大学等多家机构开发出一种可训练的自旋电子硬件，他们利用模拟有限差分梯度法，使微小的磁性元件模拟人类神经元，直接在芯片上实现极低能耗的自我训练。这标志着 AI 硬件正迈向物理及计算的全新阶段，探索类脑计算源于传统架构的瓶颈。传统的冯诺依曼架构正遭遇致命挑战，它的计算与存储单元彼此分离，在两者之间频繁搬运数据，导致了极高的能耗与延迟。而现代 AI 拥有万亿级参数，极度依赖高密度的非线性计算。随着摩尔定律放缓，用线性硬件抢跑非线性大模型，这种计算范式注定无法持续。模拟类脑计算被视为破局的关键，它拥有存算一体与天然非线性等优势。理论功耗比数字方案低几个数量级，但现阶段的硬件级训练却极其困难。由于纳米器件存在制造差异性，传统方法被迫依赖简化的静态数字模型，这无法捕捉复杂的真实物理动态，导致最终的训练准确率暴跌，通常只能局限于极浅层的网络结构。为了打破硬件训练的瓶颈，研究团队引入了磁隧道结，也就是 MTJ 作为物理神经元。它支持10纳米以下的极限制造工艺，单次读出能耗仅需皮焦耳级别，并且与 CMOS 半导体工艺完全兼容。器件本身天然具备高度非线性响应，其丰富的磁动力学特性让 MTJ 超越了传统存储器的定义，成为构建物理人工神经元的绝佳载体。这种计算能力源于隧道磁阻效应，也就是著名的 TMR 机制。MTJ 核心包含3层结构，包括磁化方向可变的钴铁硼自由层、纳米级氧化镁绝缘室垒层以及磁化方向固定的参考层。2层磁化同向时为低阻平形态，反向时则表现为高阻反平形态。由于电子隧道传输概率的改变，施加电压会产生非线性电流响应，直接输出了完美的物理激活函数。原生物理响应比传统算法更具优势。传统 AI 必须用数字代码强行模拟受限公式，比如常见的 RealU 或 Sigmoid， 而 MTJ 方案直接提取器件真实的复杂 IV 曲线，通过调节外部磁场或进行膜层淡化处理，研究者可以自由定制连续的非线性响应。这种极富表现力的物理激活函数能用更少的物理神经元实现更复杂的计算。如何计算物理器件的梯度是终极难题。主流 AI 训练极度依赖反向传播算法，这就要求必须计算激活函数的导数，但物理材料无法像数学公式那样直接求导。以往学者尝试用外部电脑估算物理状态，这种模拟方案既耗时又耗电，而且无法适应器件老化与环境漂移，这成为了物理芯片实时训练的最大障碍。该研究提出了模拟有限差分梯度法，让硬件自己来实时做微积分。其做法是将一对相同的 MTJ 器件并联，一路注入基础电流 I， 另一路注入带有100微安偏移的电流。通过测量2个器件瞬间产生的电压差，利用物理差分公式直接求出导数，这就能在没有软件和建模干预下，瞬间获得高精度的物理梯度值。该电路结构能直接在片上生成物理梯度，输入电流，同时馈入并联的2个 MTJ， 其中一路附加微小的固定偏移电流。2个器件在纳秒级瞬间输出非线性电压，通过差分放大器直接读取并计算电压差。整个网络在同一个时钟周期内能同时输出激活值与反向传播梯度，且计算全程都处于纯模拟信号域。为了验证该硬件差分方案的精度，研究团队对比了物理梯度与数学导数测试曲线，表明两者吻合度极高。代表实验测量值的蓝色实线与数学计算出的浅蓝色虚线几乎完美重合，二者均呈现出一致的中型波峰。这证明该架构能产生高精度反向传播信号，可完全取代极其耗电的传统软件自动求导。纳米芯片存在难以避免的器件差异，这往往会导致传统的神经计算网络崩溃。而模拟有限差分法带来了全新解法，它依赖成对器件测量的相对差异，而不是要求全局器件保持绝对一致。由于梯度信息是就地实时提取的神经网络，在训练中会主动学习这些差异，这成功将致命的物理缺陷转化为了强悍的硬件自适应特征。研究团队搭建了器件在环实时训练系统，
它包含5个真实制造的物理 MTJ 器件，器件半径在4000至7500纳米之间。利用定制的 LabVIWO 交互环境，系统实时注入信号并读取真实的物理反馈。前向和反向传播中的所有激活值与梯度，全部源自当前时刻物理器件的真实反馈，没有使用任何理想化的数字模型进行简化。以此测试首选经典的鸢尾花分类任务。研究团队为此设计了2套验证架构。架构 A 为硬件实测级单隐层网络，由4个特征输入和5个物理神经元组成。架构 B 则是具有双隐层的物理仿真级网络，各隐层分别包含了5个神经元。测试全程采用5折交叉验证进行评估，并对比了恒定与衰减2种学习率策略。测试结果表现出极其稳定的收敛过程。单隐层硬件实测准确率达到 93.3%， 双隐层深度仿真准确率则高达 95%。随 Epoch 增加的验证曲线非常平滑，且硬件实验的蓝色曲线与仿真高度重合。整个训练过程没有出现任何过拟合迹象，这充分证明自旋电子芯片在物理噪声下依然能够稳健地提取出数据的分布规律。这一成果不仅局限于浅层分类，它更彻底突破了模拟硬件训练的极限。传统模拟方案因无法精确传递物理梯度，被迫困在单隐藏层的浅层结构中，而本研究证明，有限差分法精度极高，能支撑反向传播算法穿透多个隐藏层，成功将模拟硬件推向多层深度网络，这使其具备了挑战复杂视觉任务的能力。研究团队引入了 MNIST 手写数字识别任务，并构建了包含4个隐藏层的深层网络，神经元规模依次为512到64，网络完全依赖 MTJ 的原生非线性特征运行。为了测试硬件的极限抗干扰能力，层级中被随机分配了15种特性的器件，这模拟了量产芯片时不可避免的差异状态，以此检验深层网络在极端环境下的稳定性。最终的视觉任务结果令人瞩目。理想数字模型利用纯数学的双曲正切公式，其手写识别准确率达到了 97.9%， 而包含大量随机噪声的物理 MTJ 网络，其实测准确率竟然高达 97.8%， 两者的性能差距仅仅只有 0.1%。这充分证明，在多层复杂视觉任务中，物理模型完全能够媲美完美的理想数学模型。该技术为边缘计算带来了全新的杀手级应用。边缘传感器等终端设备由于电量极低，往往无法装载大参数量的深度模型。为此，研究团队引入了知识蒸馏机制，以云端大模型 ResNet 18作为教师，以 MTJ 芯片微型网络作为学生进行蒸馏。学生网络通过学习教师的软标签，仅用极少参数便实现了 97.2% 的准确率，这完美解决了本地隐私与极低能效的痛点。其边缘端的优异表现源于巨大的能耗突破，每个神经元单次评估能耗仅约150皮焦耳，这主要得益于其独特的物理直出机制，彻底取消了高耗电的数字激活函数计算。数百纳米尺寸的 MTJ 偏置电流也极低，并且通过存算一体消除了数据搬运能耗。此外，它与现有 CMOS 工艺完全兼容，可与差分放大器实现低功耗混合信号集成。通过对比技术路线矩阵可以看出，自旋电子硬件具备明显的代际优势。传统 CPU 和 GPU 依赖高能耗的线性计算，而 MTJ 加 AFD 方案实现了原生非线性计算。传统的物理映射方案对器件差异极敏感，且难以支持多层的片上训练。自旋方案则不仅能精确进行多层梯度求导，单次操作能耗还低至约150皮焦耳，更拥有向10纳米以下下探的面积潜力。这3大破局点奠定了下一代 AI 的基础。第一是物理级非线性释放了物理算力，它直接利用物质的天然动态进行高维计算。第二是片上学习重塑了成本维度，将昂贵的传统求导转化为极低能耗的模拟差分。第三是深度架构打破了层数限制，在不妥协网络深度的前提下，让普通终端具备完全自适应的端到端学习能力。这项研究在物理硬件与类脑算法之间架起了一座真正可通行的桥梁。自旋电子纳米神经元证明了 AI 大模型将不再局限于耗能的云端，它们能以极低功耗和自我进化的物理形态悄然融入身边的每一个智能终端。业界也将持续探索类脑计算的无限可能。